这张照片呢是大概我20几年前，刚才大家说前辈啦，其实也没有，我只能说我是一个老 DJ， 但是我觉得我自己并不是一个老前辈，就是20几年前，像左边那些黑胶我都没有整理，我大概将近有1000多张的黑胶，一直到最近，当然因为音乐的数位化之后，我就也没有再继续买黑胶，像黑胶的出品也越来越少。那你可以看到两个唱盘。是当时我去还不是光华商场，去中华商场，第5栋的时候去买那种唱盘，自己来做retrofit， 就是自己在做把它做一点更改之后呢，成为我们可以 DJ 用的一些唱盘。所以当时我们真的是非常困难的在玩这种东西。那说实在，我自己也都没有拜师啊，都是自己。怎么讲？就是说自己去摸索出来怎么样接歌啊、接对拍这些东西。那当然中间的混音器，我记得还是2500块钱。我在一个好像也是一个音响展买了一个混音器，这样。所以这是以前的我。那就是稍微介绍一下我自己哦，或者可能不是很清楚。不过基本上面，我的音乐类型会，他们一直说是比较时尚，也就是说。因为我是从70年代开始听音乐，所以 disco 影响我很多 ，funk 还有黑人灵魂这些东西的成分的音乐的成分呢，它影响我个人在喜欢音乐的这种类型，还有在我播歌的歌曲的选择里面呢，会有很多这种类型的音乐在里面。那当然，因为现在由于电音流行呢，有很多house音乐，其实很多人说。其实有一首歌，它的叫 Disco House， 也就是说，其实 Disco 之后的音乐呢，大家认为是等于说是 House 是 Disco 音乐的一个衍生，也就是 Disco 音乐将它电音化的之后的一种音乐。当然，大家会说是 Soul House 或者 Disco House， 或者是 Funk House， 或者这种不同样的 House Music， 也就是现在很流行，就是以前的 Disco 元素，再加上现在一些电音现在大家就是很流行的这种音乐。那在我的这个 DJ 的 gig 里面呢，我很喜欢选择这种音乐，甚至我还会到以前去播放一些流行的70跟80年代一些 disco 或者黑人的 funk 的音乐。包括现在我在 Barco 那边当 DJ 也很不错，那边的客人他们也很让我有提供我这个平台可以播放。类似这种音乐，其实说实在，在台湾这种音乐，你要听这种音乐，真的不是很有那种场所跟那个跟那种 club 那种夜店可以让你去听这种音乐。当然，比如说你到日本去好了，你到日本在六本木那边有一个 disco 叫 Soul Sonic Boogie。那这个 Soul Sonic Boogie 这个地方，它基本上面没有什么装潢，没有就进去就很像70年代那种 disco 的感觉。那你要去那个地方呢？他日本人叫做 dance classic， 也就是说，它完全就是播放在以前的这种音乐。所以你进到那个地方，你就是回到以前70跟80年代那个地方。所以我每次去日本 travel 的时候，我一定会先去那个地方去朝圣一下。很可惜在台湾没有办法有这种所谓专门播 dance classics 这种地方的一个 disco 或者是夜店这样。对，就是介绍一下我自己。不过基本上面我就是很喜欢disco 跟 funk 或者是 soul。我有时候会播放一些，我觉得英国人他们对灵魂乐还是蛮执着的，所以英国，我称为叫做 urban soul 或者是 UK soul， 这种他们的灵魂乐呢，还是走很复古的那种感觉的 soul music， 还有像酸性爵士啦，或者是美国的 smooth jazz 这些 music 我都会去播放去涉猎这样子，对。那其实我从大概DJ 对我来讲都是一种副业，因为其实我是在一家高科技公司的外商公司上班，那我已经工作了20几年。DJ 跟音乐这其实对我来讲是一个算是副业，但是我绝对不会放弃一个副业。那其实大概2000年我就开始在 Hit FM， 就是现在的 Pop Radio 91.7当 DJ。那我的时段就是礼拜6晚上。那以前的节目叫 Party Zone， 现在叫 Crazy Night。那我在里面，我给自己一个绰号叫做 Party Master， 也基本上面我的节目里面呢，以前是3个钟头，以前是4个钟头，现在是3个钟头。我所播放的 music 都是比较属于那种舞曲类的。那有时候在节目里面自己会做一些混音作品，然后我也会介绍，像我的第2个钟头就是11点到12点，我大部分都会播放一些老的disco 的，或者是放我刚才提到的那些歌曲，等于说那是一种我的复古，我称为叫做复古
特区的 music 啊，就从11点到12点。那第一个钟头我大部分会播放一些流行的 R&B 歌曲，那我自己也会做一些 house music 的一些混音。第3个钟头我也会播一些慢歌，然后我会播一些我刚才听的讲就 urban soul 的 music。等一下会后大家有什么问题可以过来跟我，那我也可以跟大家用一个联系的方式，或 email 或者是手机这样子。对。那现在呢，我有在夜店，那一个礼拜可能就1、2次，在 Barco， 就是在 Neo 19那栋的5楼。那它那边有2个主要 Barco， 另外它有一个店中店叫做 Dan， 那2边我都会在那边做 DJ 这样子。对。我认为舞曲的元素啊，目前我们听到的一些舞曲，包括刚才 DJ Etern 播放的这种重拍的这种 hip hop 或者是 R&B 的 beat 呢，我觉得不离开这3个元素，也就是 disco、funk 跟 soul。不是说好像说，因为我以前听过，或者说我是老一辈 DJ， 所以我会这样讲。我认为目前的一些我们所听的一些 music 呢，都不外乎这3个东西。当然，你想，比如说 trance 或者是说 techno 这些 music， 前阵子比较流行的，它可能就是这些元素会比较少一点。那大家可以看到，像以前的人呢，他们就是这种，像这个右上角那个左上方，那个就是灵魂乐的大师，就是 Stevie Wonder， 很有名的 Stevie Wonder 这样。那这都是一些当时的一些 funk disco 很黑人的这种 music 的一种音乐 bass 这样。最近我一直在想一个东西，其实 actually 就是我太太坐在那边，她提醒我的一个东西。我认为现在很多音乐的素材好像都开始在复古到一个感觉，我就觉得说，甚至现在有人创一种 music 叫做 new disco， 就是说它根本听起来就是一个 disco music， 但是呢，你会听这首歌奇怪，这首歌根本就是 disco beat， 可是你再仔细听一下，它用的这些音乐的乐器啊，或者是电子合成感觉呢，就让你觉得好像是现在做成的出一个 disco。所以现在甚至有一票的人呢，会出这种 CD 或出这种音乐类型叫 new disco， 也就是说他们开始好像就一直想要去以前40年前舞曲刚开始的时候那种 OK 了，我们讲舞曲就是说这种我刚才提到 disco 放的这种舞曲，那个时候的那些元素，我会觉得说现在舞曲是不是开始在重新又做一次的流行，跟做一次的这种所谓的回顾呢？所以我觉得这个倒是让我们可以去省思，可以让我们去想想看的一个元素一个过程这样。这是我自己拍的一个，在我自己家里做一个，当然跟刚才那个Etern比起来差很多，不过基本上面我做的是一个很简单的，就是很传统的 DJ 呢，在做 DJ mixing 的过程的一个录影带这样。Get started.所以这是我在家做了一个，其实就是说很传统的，用黑胶的方式，就是最原始的接歌的方法。那其实我觉得接歌其实也没有什么，我刚才 Etern 他做的这个刮碟这些东西呢，是真的是非常高段的一种 DJ 的表现，刮碟。那么其实你要解释说怎么接歌，基本上面就像2个人在路上走路一样，他们2个走的速度，他们所踏出的左脚或右脚拍子都是一样的。所以就是碟拍的动作。当然这个东西，
按照你的时间，按照你的成熟度，你当然会慢慢就了解这个如何接拍，这是一个 DJ 最基本的一个功啦。那刚才看到的是用这个黑胶的方式来做混音，那这是我自己在家里的一个做了一个 DJ 台，终于在搬到新家之后，我一个圆梦这样子。这个蛮讽刺的啦，右手边是我的唱片，大概有将1000多张，因为实在太占空间了，所以呢，现在就是把它封箱，然后放在我家的顶楼加盖上面。那这个都是我的宝贝，我也不会丢掉。可能真的有一天我会把它数位化，就把它 ripping 到我的硬碟里面这样子。那左手边大家看得出来，就是刚才 DJ 用的 Ether 用的也是这个软体，就是 Scratch-Lite。那这个就是所谓目前我们 DJ 很常用的一种软体。那另外，其实我自己用的是 Tracker 啦，因为也不知道为什么，就是被某些 DJ 耳濡目染，所以我自己现在开始用 Tracker。那么这个左边的 Scratch-Lite 倒是比较少用，就把它放在家里这样。其实我觉得现在有一个东西就是说，因为 DJ 的混音的数位化，所以说不管刚才看到这些 Scratch-Lite 或者是那个 Tracker 啦、Vextex 啊、Pioneer， 他们都会做一些所谓的数位 DJ 的东西，就是说让你初学者非常很容易的，像我刚才说对拍这个东西来讲，它有一个 Synchronize， 就是基本上你可以自动对拍的功能，所以 DJ 不再是一个遥不可及，你可能在1天之内你就会可以学会混音，但是混音并不代表，我个人认为你会混音并不代表你真的是成为一个 DJ。DJ 真的是需要时间去研读你所放的歌曲，把你自己的感觉注入歌曲，你有那个 feel 之后，才真的成为能够一个 DJ。那你也要在混音的技巧、接点部分这些东西都是你必须要去练习的。所以学会混音没有错，但是跟 DJ还是有一个差距这样。那我当然很高兴，现在像 Pioneer 或我刚才提到那些厂家呢，他们现在开始出一些类似这种我们讲数位 MIDI DJ 的这种，其实。